昨天钓到回港半夜3点半，我们往比较外面开了，大概来回航程将近8个小时。昨天钓的还可以。今天2位船长陪我出港，船上一共5位，有阿丁，然后一样是螃蟹船海哥，还有一个新成员丫丫。丫丫跟海哥都是船长，有船长执照。等一下我们到钓点再来看看今天钓的怎么样。哇，这个夕阳好漂亮！它夕阳上面那个是什么东西在跑？白白一条。我也不懂。飞机吧？白白那条。对啊。它夕阳里面跑出了一个黑黑的，那个是什么东西啊？海市蜃楼。外星人来了。今天我们放赏锚哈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有几艘船，1艘、2艘、3艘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干！你今天他妈帮我钓100斤，他妈的，我明年就买1艘 CT 了。干！为了你的CT的干嘛干？我带你去台湾领队。我看那个未来日本牌那个渔民一根钓线可以钓尾鱼大只的，那个真的好厉害，那个真的好猛。还是有蛮远啊。干我搞到小小，快伤去。勾到谁的？不可能勾到我自己的吧？勾到谁的？对啊，我在想好像是2趴了。这好像没有啊，这个奇怪啊。干妈真的趴到了，妈的线都松了，干。高丢啊！干怎么没有阿丁？阿丁，帮我一下，修趴了。修趴了，自己趴自己。看，害我今天都不能骂人。好，哇！我刚刚放到最底耶，底抽钓到120几，难怪会打结。3只尔，无济啊。虽然小拍嘛钓3只去，这个啊，就是有钓，唔知系小拍。因为我没有后壳虾。我系嘛俗俗啊，我一尾才20块的，10块20块的。岛岛来哦，不要急，我常常一竿就救全家了。
海豚哦，我已经学会跟它共生共存了。丢下是吗？差不多了。大的再掉，再丢下去，小的不要丢下去。哈哈哈哈哈！干够难玩。我钓无鱼，你讲我？那个黑妹，侮辱性极强，干。还要把昨天的愤怒一口气调回来，38只。一波来，没铁比我个长。干，他怎么会自己放音乐？干，怎么自己会放音乐？